大家好，我是妮妮家的汉堡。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辛普森一家》第17季第15集。辛爸辛妈受邀参加莱尼的派对，由于不知道是为了什么举办，所以两人一路上都在猜测。辛妈觉得可能是莱尼要结婚了，却遭到了辛爸的嘲讽。他脑子进水了吗？反应过自己说的话后，辛爸连忙找补：结婚好啊，看我过得多幸福。大家都等得有些不耐烦了，莱尼才将办派对的原因揭晓，那就是他购买了一台等离子高清电视，超大屏幕，超清晰图像。辛爸看见他的第一眼就羡慕不已，他向好兄弟表示，若你不看紧我的话，我这辈子就赖你这沙发上不走了。莱尼还以为他是在开玩笑，不过他很快就会发现辛爸是认真的。他回身扑向沙发，在空中完成了解皮带、脱鞋等一系列动作。坐到沙发上的时候，已经是最惬意的姿势了，以一副主人家的语气使唤道：莱尼，给我拿瓶啤酒，还有你家最大的夜壶。整整3天，辛爸都没挪动屁股。兄妹俩被辛妈派过来接他回家，不过一看到高清电视后，这俩小家伙也叛变了。后来他们俩也走了，辛爸还是一动不动。此时电视上正在直播赛车，有辆车翻了，火势蔓延了整个屏幕，这电视居然还有4D 效果。辛爸甚至感觉触碰到了那滚烫的火焰，当然这是不可能的，只是莱尼实在无法忍受，所以在朝他扔燃烧的火柴。他现在算是清楚了，辛爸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，说什么想与电视合影，就是想赖着不走。见过别人家的好东西后，辛爸就瞧不上自家的电视了，边看边咒骂，仿佛是一点好处也没有。辛妈就知道会出现这种情况，所以报名参加了一个比赛，大奖就是等离子电视。得妻如此，夫复何求啊！3周后，辛爸接到了比赛主办方的电话，确实是得奖了，可惜只是3等奖，没有电视机，但是也不错了，可以去参观福克斯电视公司，好歹也是个奖，就当是去旅游了。其实这种参观也就是坐在观光车上走个流程，辛爸随便耍个宝都比这要有意思多了。这时辛小妹注意到一扇门上写着母亲转换，她很好奇这是一档什么节目。负责人表示这是一个真人秀，让2个家庭的母亲互相交换1个月。刚开始辛小妹还以为是全新的节目，没想到是自己以前在别的频道看过的，这下负责人有些尴尬了，就想用运动衫贿赂一下小姑娘。谁知辛小妹又开始挑运动衫的错处了，既然软的不行，就只能送她去经历社会的毒打了。辛爸倒是对这个节目很感兴趣，已经开始打听换妻秀的奖品了。负责人的回答算是说到他心坎上了，购买一台等离子电视的钱。辛爸激动的手舞足蹈，那还等什么，选我们！毕竟要在公众面前暴露家庭的私人生活，主办方还是觉得辛爸应该慎重考虑一下。事实上辛爸根本就不在意，他自己发行的 DVD 尺度比这真人秀大多了，这么说来确实没什么好担忧的。于是他们就把合同给辛爸签了。辛妈知道了这件事后，心里有些犹豫，她担心会有人因此受到伤害。负责人以制作了很多期的经验向辛妈保证，不会有任何人受到伤害，相反大家都会很高兴，而且还能挣很多钱。看样子这是一个多赢的局面。辛妈略加思索，同意了参加。和辛妈交换的是西妈，她是耶鲁历史上最年轻的全职教授，可能正常人听到这么牛逼的身份都会震惊不已。不过辛家父子可不是，他们直接脱下了裤子耍宝。看样子辛普森家又要度过一段鸡飞狗跳的日子了。西爸看起来中规中矩，就是喜欢自说自话。简单介绍之后，主办方说了这次交换的规则：1个月之后，观众将会投票决定哪个是最差的家庭。听到还有评选，辛小妹有些慌了。她自然是知道自家人都是什么德行，还要曝光在电视上，那不是让人看笑话吗？但辛爸一心沉浸在对离子电视的憧憬中，反正他出丑也不是1、2次了，这次还能得到电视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辛小妹没了办法，只得乖乖接受现实。不过辛爸还是很在意妻子的，他给西爸展示了一张图，告诉他哪些部位不能碰，简而言之就是哪儿都不能碰。西爸觉得辛爸的担心是多余的，事实上他就不是一个讨女人喜欢的男人。晚上休息的时候，出于好奇，辛爸问了一下西妈参加节目的目的，毕竟像他这样优秀的人，那些奖品应该没什么吸引力。事实也如此，西妈参加节目只是为了羞辱西爸罢了。辛爸没想到交换来的是这么个刻薄的妻子。西妈很鄙视她的丈夫，觉得在一起的时光痛苦又恶心。辛爸震惊了，看样子他们的相处也不会愉快了。辛妈向来是既来之则安之，她像往常一样给家里准备了丰盛的餐点，秉着互相了解的心态询问西爸的工作。当得知他是一个办公室经理时，辛妈露出了惊喜的神色。要知道从前她的注意力都在辛爸身上，还从未有机会了解过管理阶层的男人呢。西爸没有听到想象中的讥讽，反而是真诚夸赞自己的言语。他整个人都飘了，不再像当初那样唯唯诺诺，开始健谈他的工作以及需要经他管理的人或事。辛妈没有搭话，但极其认真地看着他，这鼓励了西爸。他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自信。作为一名优秀的女性，辛妈在对子女的教育上也很严格。当看到小新没有洗碗就看动画片的时候，他没有选择对着小家伙听之任之。不是喜欢看动画片吗？那就把它当成一项作业吧。婚事魔王也有
有屈服的那天。小新被迫写了故事梗概并进行演说，就连辛巴也没逃过，也被要求写观后感。对比辛家那严肃压抑的气氛，西家就显得非常和谐了。小西是个十分优秀的男孩，各种乐器、各国语言都是手到擒来，而且很懂事，从来不让辛巴操心。孩子走后，西爸辛妈无事可做，于是西爸就提议给他讲笑话。这是一个很老的笑话了。传说有一个男人，他见到了一盏神灯，然后有只精灵从里面冒了出来。他告诉男人，你可以许3个愿望，但是不管你得到什么，你的妻子会得到双倍。第1个愿望，男人许愿了一辆车；第2个愿望，男人要一栋新房子。然后到了最后一个愿望，他让精灵打掉自己的半条命，也就是他的妻子将会被打死。辛妈听明白了之后，严厉地斥责了西爸，这明明一点也不好笑，而且很可怕。不过前面精灵的那部分他还是很喜欢的，甚至还能够想象那只精灵的样子，卷卷的鞋子被烟雾包围。他夸赞西爸真是个会讲故事的人，这极大的鼓励了西爸，给予了他自信心。趁着辛妈去拿冰红茶的功夫，他对着镜头说，他再这么和蔼的说话，我就要彻底爱上他了。这时辛妈探出头来，你的烤面包机能做百吉饼啊，太高级了。西爸一脸沉醉，爱就这样产生了。这天辛妈买完菜后回到家中，发现家里的气氛有些不对劲，不仅4周都点着蜡烛，西爸还穿着和服。难道说今晚要吃亚洲料理吗？当然不是。西爸说，当你对生活绝望时，他就会扔给你一个蓝色救生圈。辛妈一听更是莫名其妙，蓝色救生圈扔大海里能看得见吗？西爸忙制止了他这破坏气氛的话语，他已经让管家把小西给带出去了，不是听辛妈在这里煞风景的。现在这栋房间里就只剩下他们2个人了，当然除了那些对准他们的摄像头。西爸掏出了吉他，表示要给辛妈写一首歌。于是当你走近我感到了蓝色的忧郁，蓝的就好像你的头发，蓝的好像月亮一样，像戴安娜王妃一样的女子，做我的公主吧。一曲毕，辛妈很捧场的为他鼓了掌，还问他是怎么想出这么多押韵的词。西爸却没有回答这个问题，而是直接向他表白了，还说能够从辛妈的态度看出他也爱自己。这一席话直接把辛妈整懵了，我不是，我没有，你别胡说。接着辛妈明确表示，她爱的从来只有丈夫一人。一瞬间，西爸又回到了当初那副自暴自弃的模样。是啊，你当然不会爱我，我是一个没有男子气概的癞蛤蟆，只配一辈子都生活在那个女人的阴影之下。辛妈忙制止了他的话，这些都是要上电视的，要是被小西看见，他会很难过的。辛妈不提这个还好，提起这个，西爸更生气了。那又不是我的儿子，他的亲生父亲要么是游泳池的教练，要么就是我妻子的情夫。这还是他缩小了范围之后得出的结论。这么看来，西爸这些年确实不好过。辛妈也不知道该怎么劝他，现在她真的很思念自己的丈夫。说起这个，西爸就想问辛爸到底哪里好，这并不难回答，就像早已刻在骨子里的一样。辛妈说，她从第1眼见到我就爱我，从未停止过，不管多可怕，只要能让我高兴，她都会去做。这时辛小妹过来接辛妈回家，刚好辛妈也等不及想要见到丈夫了。西爸表示要与母女俩同去，他想要当面对妻子说，你被解雇了，就像特朗普在百万富翁里说的那样。经过这段时间的摧残，辛爸已经收敛很多了。趁着辛妈不在，他打算好好犒赏一下自己。才咬了一口披萨，就看到辛妈回来了。见到妻子后，辛爸简直是热泪盈眶，谢天谢地你回来了，他居然让我去陪孩子们玩，还规定看电视聊天的时间。这时西爸走了出来，询问那吸食灵魂的母老虎去哪儿了。小新有些不安地表示他不会想要见到他，西爸却不这么认为，他现在极度渴望见到妻子，给予他致命一击。没想到的是，西妈比他率先出手，我要和你离婚。和他一起出现的是帕蒂，他们俩会在一起是因为有共同的目标。辛爸不甘示弱，表示要给同性恋法案投否决票，这样他们就不能够领养小孩了。接着他就被帕蒂打了一套组合拳。不过最惨的还是西爸，谁能想到小丑竟是他自己呢？辛妈的回归让辛爸万分感谢，也写了一首歌表达情意。你让我大笑，你让我痛哭，如果没有了你，我会孤独死去，但我的下半生里，你是我永远的爱。刚才说错了，这首歌是献给等离子电视的。2个妻子牵连的是2个家庭，一朝交换暴露的是积怨已久的矛盾。西妈作为高校教授，她极少展露母性的一面，总是以严格的要求对待孩子，或许能够让他们变得优秀，也缺失了很多感情。西妈是传统意义的贤妻良母，她能够将家里收拾得井井有条，以温暖的善意对待西爸，可对孩子又过于纵容。虽然家庭和睦绝不只依靠某一方的力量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个人的努力就可以忽略不计。从辛爸和西爸的改变就可以看出，或许西妈可以多给丈夫一些肯定，而辛妈可以再规范一下丈夫的行为。只有每个人都认真的以爱经营，才能收获一个温暖又优秀的家庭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别忘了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